当我在家人面前说老公嫌我胖，昨天俺妈吃啊，我吃好了，我不吃了。还吃那点儿你就不吃了？我不吃了，我减肥，他老嫌我胖。谁让嫌你胖的？这娘们是一天也不消停啊！他老说我胖，我减肥。这他肥的像个猪似的，你瞅这还。你还嫌人家胖？我说他说啥你信啥？啊，挺大脑袋，你说，哎呦我。你让他减减肥还行，你还减肥，你可别减肥了。不行，他老说我胖，我得少吃点，我得减。别放屁了，谁放屁谁放屁。都说聪明脑袋不长毛，应该特别聪明。你啥意思啊？我傻呀？你减减肥吧，你别吃了，来，你给卷子八千，你别吃了。我干啥不吃啊？你减减肥，我就是。你瞅这肥的，哪都直晃呢，我都感觉打那个面包王了，你。这全见你哟，你懂什么？让大家看看你这见你滚，直晃了，这见你哟，别整了，嫂嫂默契。你八虾吧，别吃了。我干啥不吃？我煎八虾，给娟子扒点虾。不敢吃，他扒的虾。你行了，差不多得了，老这样似的，一天到晚。爸，赶紧点啊，可别拿嘴闭了。我干啥？我别拿嘴闭。你那玩意儿发完别人能吃吗？你爱吃大根儿的，你。